阿弥陀佛，各位大德，我们继续来学习善财童子五十三参第十四回拜自在主童子。上一回提到，善财童子拜见了善见比丘，善见比丘说，他能看到过去的造业，也能看到现生应受的果报，都是他在精行中修行得来的，因此他昼夜精行，得心自在，得法自在，无所依附。善财没有想到，这走路也有学问，也是修行菩萨道的方法，于是便用善见比丘走路的方法，心、气、步协调融为一体，安静平稳，不经多日就来到了善见比丘所说的明文国。善财沿着河流上行，看见一道河堵，聚集了许多儿童欢乐嬉戏，于是便上前问道，请问自在主童子在这里吗？一个女孩回答说，你往下河走去，便能知道自在主的住处。善财谢过了童女，就往下河沿岸走去，没有多久来到了下河堵，又见到众多童男童女围着自在主童子嬉戏，堆沙为乐。善财本想上前，但看见都是些小娃儿，觉得有点不好意思，于是就站在一旁观看。而此时善财又回忆起德云比丘的教导，心想，善见比丘既然指导我来，总有一定的好处，于是便上前施礼道，善知识，我已发菩提心，欲利乐有情，造福人间，就是不知如何行，请告诉我吧。自在主童子望着善财笑道，哈哈哈哈，我们都是童子，为何称我善知识？善财说道，有志不在年高，文殊师利童子指引我出来拜访，我诚心参拜善知识者，望您慈悲教我。自在主童子说道，是的，我在文殊师利童子那儿听说你已发菩提心，智慧广大，知道你已难来，我呢对工巧明稍有心得，我能准确算出各种资料，一眼能看出这河堵有多少沙，多少石卵，多少青草，能精确地算出一块石子的重量，含多少沙数，多少元素，能算出一株草的水分和它含的各种功能能治什么病，能算出一座房子的瓦数、木材数。不但如此，我还能算出东方多少个世界，每个世界有多少人、畜、兽、鸟，乃至于南西北方世界，至此三千大千世界的微尘刹数，最小能知一粒沙的重量。所以很多人要建造亭台楼阁都会请我计算。善财问道，那你能算出我有多重多高吗？自在主童子看了善财一眼之后便说，你身重105斤，
身高五尺又三分。自在主说的丝毫不差，因为善财几天前在城里才量了一下自己的身高和体重，因此他对自在主童子更加敬佩，主动加入童子行列学习运算。自在主童子说，我每天都在这里教童子们运用演算法，使他们成为世间的智者。善财跟着运算了一阵，觉得其中奥妙无穷，但是已经掌握了运算要领，基本达到自在主童子的水准。善财很想要求更高的奥妙，也想显示一下自己的智慧。而这时看见一群飞燕，他便问自在主童子说，你能算出燕有多重吗？自在主回答道，108只，每只重3斤，共324斤。自在主看见河里有一群鱼，便问善财道，你能算出这群鱼有多重吗？善财一看是1280只，但不知道重量。自在主童子便告诉他，你有智慧，已经能够运算，但是还不能自在呀。善财又看见河堵上有一株曼陀罗草，便说道，这株草毒性很重，能在一个时辰置人于死地。然而自在主童子却说道，它能治不治之奇症，而且有特效。接着自在主童子对一名童女说，你看看哪一个石卵内还有金刚钻。这个童女跑到石卵堆，捡起了其中一个交给自在主。自在主递给善财破开，果然有一颗不大的金刚钻。自在主童子的运筹境界的确很高，看到善财的智慧也很惊人。善财童子还想得到更多的法门，但是自在主童子说，我年纪小，只懂得这些，你要得到更多的法门，请往南方海柱城去，那里有个具足优婆夷，他可以传授给你。善财离开了河堵，转往海柱城前进。善财童子53参第14回，拜自在主童子，介绍完毕。南无阿弥陀佛。